7月7日到7月13日12星座桃花情况。12星座桃花警报，未来7天谁将坠入爱河？星象大洗牌，这一周金星与火星形成罕见吉象，12星座的桃花运即将迎来戏剧性转折。天秤座可能在电梯邂逅时心跳漏拍，天蝎座会被意想不到的人深情告白，而双子座的旧爱可能带着悔意重新出现。这不仅是普通桃花，而是足以改变你感情轨迹的命运相遇。各星座关键桃花预警。火象星座白羊、狮子、射手，社交场合一个眼神就能点燃火花，注意穿红色系提升魅力值。水象星座巨蟹、美、天蝎、双鱼，深夜谈心可能演变成暧昧，前任讯息突然轰炸手机。风象星座双子、美、天秤、水瓶，学习场合遇灵魂伴侣，但小心陷入三角关系。土象星座金牛、处女、摩羯，职场桃花爆发，合作伙伴突然流露好感。特别提醒，水星开始逆行，某些星座将面临旧爱纠缠或多角关系考验。你的真爱会在哪里出现？该主动出击还是保持观望？继续往下看你的专属桃花逃生指南。白羊，纯粹单身的白羊座，未来一周的情况较为波折，尤其是就是觉得自己完全不会有桃花出现的，反而会出现个小帅哥小美女，而且自羊也会觉得对方在关注自己，而一日往前推进的话，又会发现对方又不怎么理自己，所以这个波折感还是会出现的。而对于有暧昧对象的白羊座来说，未来一周就是眼下感觉发展的还算是不错的人，真的就是不理自己了，自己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所以整体的剧情的发展就是有些懵逼。金牛未来一周，金牛的桃花情况陷入到了一个较为迷茫的状态之中，一部分金牛是会觉得自己啥问题都没有，但是咋就是没有桃花出现呢？而另外一部分金牛，尤其是有暖妹对象的金牛，会觉得和对方的沟通确实是太严肃了，或者是对方躲避着和我们的沟通，会让我们那个想要讲道理的情绪迸发的无法抑制，进而导致双方都很难聊得下去，从而会觉得也是很迷茫的状态出现了。双子的桃花在本周的时候也开始进入到一个滑铁卢的时刻，尤其是之前桃花很多的双子，未来一周整体的桃花数量和桃花质量都在大幅度的缩减，一些正在暧昧的双子也会发现对方开始变得有些 emo， 或者是不想说话，所以双子自己也会识趣的避开和对方的话题的沟通。不过确实这个剧情的发展也是会让人觉得很迷惑，不知道为何如此。巨蟹的桃花情况在未来一周算是有所改善的，客观上来说，有暧昧对象的，对方会很明显的给予一些情感上的主动关心，如果我们遇到问题的话，对方也会和我们同心协力，如果是对方遇到问题的话，我们自己也会想办法帮助对方去解决，所以总体来说其实互动的还是不错的。而对于纯粹单身的巨蟹座来说，可以通过帮助他人或者是请求他人帮助的方式来找到一些可以互动的桃花新人。狮子眼下的情况就是又闹心又没突破又没进展，因为眼下的状态就是感觉桃花对方也有操作，自己也有操作，但是对方的操作自己看不太懂，对方的回应又让自己觉得不是自己想要的，所以很难受，很煎熬，很需要一个明确的答案，但是自己又觉得自己已经够主动的了，难不成就非得自己直接表白吗？可是自己又会觉得得稳步慢慢推进，不能着急，所以不管是桃花还是暧昧对象，都让狮子觉得煎熬啊，真煎熬。处女的未来一周会有点闹心，一部分处女在应对一些不是很喜欢的旧人啊，这个确实是很闹心。还有一些处女本来聊得好好的，但是对方突然低情商发言，让处女会觉得下头，可处女下头了，对方还是没有停止的想法，所以确实是下头的一周呢。
天秤未来一周天秤的桃花情况会进入到一种较为微妙的时刻，一部分有暖位对象的天秤自己的情绪会较为低落，但是暧昧对象会很为你操心，想要看看能不能为你排解一下内心的情绪，但是怎么排解发现效果也是寥寥，所以反而天秤的暖妹对象的会有点障碍。不过对于纯粹单身的天秤来说，其实也会有人想要以此为机会靠近你，但是咱们会觉得一般般吧。但是临近周末的时候心情会好点，如果对方还能坚持的话，互动的机会还是会存在的。天蝎的桃花在未来一周的时候会呈现出一种总会有人想要接着关心你的名义过来靠近你，或者是接着一些朋友或者是中间人的状态过来关心你，甚至一部分的这些人还是旧人，而天蝎也正巧会对旧人出现一点点的思念，所以对于天蝎的来说，未来一周的发展还算是可以稍微期待一下。射手的桃花状态，准确的说就是客观上还不错，但是主观上会觉得差的要命，尤其是有暧昧对象的射手会觉得和对方其实已经进入到了一个互动的不错的状态，但是射手总会觉得自己在努力的推进和想各种办法的过程中，对方要么就是不接招，要么就是给自己的反应总是很出人意料，总之就是不是按照自己期待的方向发展的，所以确实是会有点头疼。而对于纯粹单身的射手来说，则是会在一个人很多的地方，很意外的突然遇到一个出现的桃花存在，只是可能第一眼会觉得好像有点不适合自己期待的桃花一样。摩羯未来一周的摩羯想要恋爱的想法还是有的，只是摩羯自己会觉得自己会更加期待对方的主动，会更加期盼对方有所表示的情况出现。而从接过来看的话，如果说我们期待不管是暧昧对象还是新桃花，是一个踏踏实实很稳定的能在一起过日子的情况的话，那还是不错的。但是要是期待的是对方是贼拉甜贼会恋爱技巧的那种，那未来一周确实是不太符合咱们的需求的哈。水瓶未来一周的时候，水瓶的状态还是会有一些往救人的方向靠的状态出现的，或者是说和救人的互动和感觉还是没有完全的斩断，进而导致一些新出现的桃花。虽然这些桃花也是努力表达想要靠近我们的心，但是我们的选择还是尽量少接触的为好，毕竟这又是要进入到水逆阴影期了。所以水瓶的桃花状态确实来说，又是一个继续和日人反复纠缠的一周了。双鱼对于双鱼来说，未来一周的桃花属于是我们尽可能的在展示自己的魅力，但是新人就是不怎么上钩，也不怎么上道，感觉互动起来的就是自己的妆都自化了的感觉呀。但是有暖妹对象的双鱼会觉得，虽然沟通起来还是融洽的，但是彼此之间少了一些激情，就是有一种虽然还在暧昧期，但是咋就有一种奇怪的老夫老妻的感觉了呢？